欢迎您，邓为，您好，要请您手持麦克风跟所有的朋友们，好多在线上的粉丝朋友们都在等你，跟他们打个招呼吧。大家好，我是邓为。哇，其实我觉得大家说邓为帅气啊，已经说累了。今天我特别想说，非常的符合我们的展览，很诗意，很典雅啊，对，很典雅。你觉得这个词儿形容今天的您可以吗？我觉得非常的贴切，是吗？谢谢。那我跟我们先透露一下这个典雅的展览啊，由典雅的邓为来跟我们分享一下，你觉得有哪些值得关注的地方？我觉得每一个展厅都非常值得关注，然后看到全球的艺术家汇聚在一起，以金色为灵感，创造出这么多丰富的作品，我觉得非常震撼。好认真，做了很多功课，而且很认真的有在记录观展的感受，有在认真的观看，有在非常的认真啊！而且刚才邓为一出现，我看到闪光灯映衬在后面的背板前，真的是一道一道的金光。你觉得金色在你心目当中有什么样的意义吗？我觉得是经典优雅端庄。嗯，经典优雅端庄，哇，我觉得也很像你呈现的很多的作品荧幕的形象啊。不敢不敢。谢谢邓为，非常的契合。 谢谢你。那我们展览再见好吗？谢谢，一会儿见。拜拜。谢谢，拜拜拜拜。